我一直很遗憾，四年前呢，在四年前的那场选举中过程，我及我的团队对韩市长的言辞有所得罪，至今能耿耿于怀。借此机会，还是要向郑重的向韩市长郑重的致歉。我一直对韩市长在竞选时常说了一句话：“莫忘市长古人多。”至今能让我耿耿于怀。我是希望上次竞选，我从韩市长身上学了很多。今年呢，为了能够赢得胜选，我是希望能够跟韩市长一起并肩作战。我们一起由衷的希望，一起努力，创造和平、繁荣、青年的台湾，好不好？好。